妈，这个是不是用过？啥东西啊？对讲机。好像是那个周友良来那期吧。对讲机。哎呀，有。哎呀，哇，这好厉害呀！哎，这值啊，这个对讲机。汪汪队开大会。哎，这个有过了，选题重了。这个就不展示了。那个周友良来那期已经展示很充分了。行，再来一首吧。再来一首那个，这个感觉像是唱那种无情的是什么无情的？对，或者是那个哒哒哒哒哒哒，请你不要哭泣，感觉是这个。它这灯能关？这个风格的。灯怎么还关不掉呢？关掉。啦。喂，那是什么呀，姐姐？我不知道这什么变声喇叭。喂，变声能变声。再变一个。喂，亲爱的，哎，这个是电音。你这样，亲爱的小妹妹，请你不要哭泣。行，你这挺神奇，挺神奇。因为大家就是一起举杯的时候，喝的时候，难免有1-2秒的空白。对，用它就完全填补了。因为有的时候，我前两天也是那个，就是我们聚会，然后领导说完话之后，本来听着干杯，然后你就对吧？就全场一下安静了。要是有一个这个，可以缓解一部分尴尬。当然了，刚需。它有劲头。拧下来了，要不然。怎么还自己往下走呢？调？我小的时候，俺们家那边的广场上都是卖这个的。你这抽的吧？这是？不是，就卖的，摆摊儿的。我说你是不是拿鞭子抽的？没有，我就拿这个。完他就，完有唱歌吗？有灯吗？这得是多大小朋友玩的？对呀。你得高点，还能像弹簧似的能弹跳吗？哎呀！我真的一瞬间回到我小学了。觉着这个陀螺还算不错的。这就像一些个公司年会会用的东西。对，这你们公司年会剩下的都拿过来了。我们公司没用。我觉得这陀螺吧，选这陀螺吧，其他的。陀螺，我觉得这还行啊，这个话筒啥的。这个也行。对，还可以音效。天意。反正这第一吧，话筒这个小话筒，这个蓝色带话筒的有线的，完了能亮灯的东西，我们把它排第一名。对，这个小神奇的物品，它排第一名。